大家晚安。第18号台风山陀目前的位置在高雄的西南方海面哦。过去3个小时，它的强度有略微减弱，中心风速来到每秒40公尺。那它7级风的暴风半径也缩小，来到200公里。不过它的暴风圈还是笼罩着云林以南陆地，还有在台东还有澎湖这些地方。我们还是要提醒，陆上警戒区域的范围仍旧有新竹以南、宜兰花莲、台东跟澎湖，请大家还是要特别留心。而目前台湾附近的浪已经非常的大，尤其在西南沿岸都有观测到6米以上的浪高。除此之外，在北部海面台北港附近也都关进5米以上的浪高。虽然它距离台风是比较远一点的地方，不过整体的环流影响到台湾附近的浪况，相对来说使得浪况相对是比较不好一点的，请大家尽量避免到海边活动。而受到它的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今年整体来看的话，雨量累积的相当的明显。我们从整体的下雨的雨量可以看到，过去这段时间整体的下雨量在台东地区来到累积1350毫米的降雨，另外在花莲582，屏东也有938毫米，甚至在昨天到今天下雨才比较明显的高雄，都来到516毫米的雨量，显示整个台风外围的环流，加上过去台风移动速度比较慢，所以导致在花东、屏东甚至高雄地区的雨量都迅速的累积起来。那么我们透过雷达回波图也可以看到，整个外围环流持续将影响台湾各地的降雨，尤其在东半部地区，还有在离台风最近的南部地区，下雨的情况也都是比较明显。甚至在澎湖地区，今天的下雨量都已经来到接近200毫米左右。要提醒大家，今天晚上到明天，整个雨量下雨的情况都还是比较明显的。除了像刚提到的东半部、南部，甚至澎湖这些地方，整个环流也开始影响到北部地区的降雨，尤其像基隆北海岸跟大台北地区，都还是要注意这种环流跟地形交互作的影响，可能带一些比较明显的雨势。而这样的雨势可能持续到明天，预估可能等到后天之后，才有慢慢的趋缓下来的机会，气象署会持续密切观察。而据台湾附近的浪况刚好提到，整体来说，台湾附近的浪都是比较偏高的。那在台湾西南侧沿海，甚至在马祖地区都有观测到6米以上的浪高，请大家尽量避免到海边活动。而至于风力的部分，我们也稍微比较一下，在今天下午5点到今天晚上8点这时候，最大阵风的相比，那黄色的部分代表阵风9级的部分，橘色代表10级，而红色、粉色、紫色代表11级以上的强阵风，其实都可以看到，在过去5点的时候，整体的沿海的地方的风也都是比较偏强。今天在离岛、马祖跟澎湖都来到11级到12级左右的强风，金门的话也来到7到8级的较强阵风出现。而据台湾附近的沿海，在8点的时候跟5点相比的话，我们可以看到颜色从橘色在中部地区也都变成红色，这代表整个强风持续影响，而且风是明显增强，包含在云林以北地区、宜兰地区都有观测到10级以上的强阵风。而在台湾中间这个地方，东西交界，其实在指的是台湾的山上高山的地方。高山这些地区的乡镇，它的风也都是因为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所以风来得特别大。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在高雄、屏东还有恒春半岛这些地区，甚至南台东的地方，如果跟5点的相比的时候，看到部分的区域色块从橘色变成红色，而且黄色区越来越多，代表发生强阵风的情形也都持续在影响着整个南台湾的地区。我们还是要提醒哦，今天到明天这段时间，中南部跟北部、东南部地区，甚至离岛可能都会有10级以上的强阵风出现，请大家特别留心。所以台风未来是逐渐接近我们南部的地区，预估明天可能在台风登陆的前后，南部地区要注意一下，可能会有12级以上的强风出现。好，我们也可以看到，在今天晚上凌晨，然后明天白天这段时间，整个强风的区域依旧都是在台湾附近，都是比较偏强的，尤其在凌晨一直到白天，整个台风持续要影响到台湾要登陆的这段过程当中，风力可能在台南、高雄、屏东，甚至在嘉义这些地区，都还是要随时注意，到时候台风登陆的地区，它的近中心的风速相对还是比较高一点的。所以为大家稍微整理一下，未来这个台风大概是以一个较弱的中度台风或轻台而侵袭我们的西南部地区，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留心。另外，在登陆之后，它的强度会有可能迅速减弱。那么今天晚上到明天，各地都还是要慎防风浪的影响，而且西南部沿海要注意台风暴潮跟海水倒灌的情形。那今晚到明天，刚一直在提醒
风雨都是持续影响，而且是越来越明显。尤其在基隆北海岸跟大台北地区这些地方的下雨的情况，也会跟过去比较不同。它的下雨的情形开始比较明显起来，而且明天的情况之下，还是会比较明显一点点的。我们透过雨量的预测图也稍微补充一下哦。透过雨量预测图可以看到，今天晚上到明天白天这段时间，下雨的重点依旧都是在整个东半部跟南部之外，包含基隆北海岸跟大台北地区，下雨的情形会持续到明天白天，一直到明天晚上之后，预估可能到后天的白天之后才会慢慢的趋缓下来哦。那最后提醒大家，其实整个台风正在逐渐接近，还是不可以掉以轻心。尤其南部地区，它未来可能是台风直接侵袭的地方。我们预估可能最快在明天的凌晨到上午这段时间，台风就有可能登陆我们南部地区，请大家一定要做好防台的准备。以上是今天晚上最新的气象资讯。请问大家有什么问题吗？好，如果没有，我们记者会到这边结束，谢谢。